果子乖，快点睡。嗯。嗯 娘，您真的像他们说的那样吗？娘。 啊，真冷啊！再冷也得好好巡逻，我还等着建功立业、光耀门楣呢。如今先祖现世，相信我们很快就能回去，到时候还能把我爹救回来。等先祖归来以后，一切步入正轨，我们顺利完成任务，就可以平安返回大陆了。陈启年，喝不喝？ 那是白虎，这建功立业的机会说来就来了。你们俩好好看着，别让他跑了。我去上报先祖，快去快回。这次咱们一定要杀死白虎，为五百年前的先辈们报仇。 你的魂灯眼看就要破裂了，在没有找到盐之前，我先帮你缠上几层前丝缎，祝你凝无精元。以你现在的状况，应该还可以撑上几日。多谢了。白虎出现了，抓白虎立功！<好>快走走快快,快，快<走>白抓白虎立功了！快。 你敢动手，休怪我们不顾同胞之情。跟他还讲什么同胞之情？他维护虎妖就是跟妖师作对，你起上。